Hello， 大家好，又到了 MKC 时间。今天我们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商业智慧，现代企业决策支援的关键工具。目前呢，我们将商业智慧定义为资料，它经过萃取、转换和装载等程序，简称为 ETL。它合并到一个企业资料的仓储中，再以图形化的界面或报表来呈现。而一般而言，商业智慧它必须要拥有同时能够满足3项要素。首先是正确的资讯、及时以及适合的人员。而商业智慧呢，它是指运用资料库的技术、线上分析、资料探勘以及数位图表等技术来进行数据的分析，用来呈现企业的营运状况。而商业智慧系统呢，它可以看成是一个整合型的解决方案。它借由整合企业内的各项资讯系统，而将资料呢由各系统中的资料库来取出，经过萃取、转换和整合等程序，合并到一个资料仓储当中，以便于有效率的对资料进行复杂的查询动作，并且能够预先设定好相关的查询，让使用者来运用。而资料挖掘呢，它就是用资讯系统来处理，从 ERP 系统中的交易资料来找出相关的资讯。而资料仓储呢，它是运用统计的相关的分类技术，用将资料中隐藏的资讯挖掘出来，在原始资料当中能寻找出有用的资讯，而最后再透过一个整合型的图形化界面来提供给使用者与系统交谈和互动模式。而企业呢，它藉由导入和建制商业智慧系统，可以得到什么优点呢？首先有一个就是它能够自定查询的动态报表。决策者他可以在预先设定好的查询模式之下，能够更方便的查询相关的资料。再来就是它有弹性化的线上分析处理，以能够有多维度的方式来分析资料，并提供更弹性的枢纽分析方式来分析大量的历史资料。而第三个就是掌握关键 KPI， 并转换成视觉化的企业仪表板，也就是说，定义设定相关的企业经营 KPI， 透过视觉化的方式来呈现即时的企业现况以及各项指标数据。第四个是决策支援和规划预测，统整上述的各项资料来协助管理者完成决策以及预测的参考依据。而商业智慧它运用 Data Cube 来汇集不同来源的资料，以提供使用者从不同的角度来分析资料的弹性。那借由这些优点呢，让企业的决策者和经理人能够借由资讯科技的辅助，来增加企业的资讯整合和资料分析的能力，汇整企业内外部相关资料，提供决策效率以及改善决策品质。并透过这个平台呢，来统合企业内相关的利害关系人的资讯取得，更能够减少资讯落差，来凝聚组织内成员的共同目标，进而改善企业的经营体质。那么一般来说，企业要如何导入商业智慧呢？一般来说，我们会有几个阶段。首先呢，是要确立企业导入商业智慧系统这个的目的和目标，那订定可以达到的目标，才能知道需要收集什么样的资料，需要何种的分析。再来就是收集、整理以及准备资料，整合内外部的资讯，建立资料模型以及部署模型。最后一个是监控模型执行的状况，来评估投资效益。而商业智慧系统它必须要妥善的运用，并审慎而长远的规划，才能够提升企业经营的绩效以及降低营运的成本，更能够减少许多不必要的浪费。所以经营管理者呢，要以资料来取代直觉，随时能够了解手边有多少资料，怎么样收集来的，那要做了哪些分析，让商业智慧的运用能够更加深入而彻底，让企业决策者以资料为依归，运用商业智慧成为企业决策支援的关键工具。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分享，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